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苹果妹的频道。上一次呢，有拍过一部影片，教大家如何自己写捷径的脚本来换 iPhone 铃声。那就有很多人问我说，除了铃声之外呢，有没有办法换充电声呢？也就是这个声音。然后我就上网查一下资料，发现这个换充电声的捷径脚本其实还蛮多种的。那今天呢，就是带给大家我自己的版本，还蛮简单的啦，我觉得。那开始之前呢，不要忘记按赞、订阅，还有开启通知，以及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这些都是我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哦。首先呢，第一个步骤，你要先去找到你想要换成充电声的这个小短片，然后把它用荧幕录制的方式录成一个影片。那如果你不会荧幕录制的话，我在上一部换铃声的那部影片里面有教大家怎么荧幕录制，你可以去看一下那一部影片。那荧幕录制完之后呢，你可以到相簿里面去把它缩减成你想要的片段。那这边呢，我自己用的是一个小叮当拿道具的音效。再来呢，我们找到手机里面捷径这个 app， 如果你看不到的话，你可以到 app 资料库里面去找。找到捷径之后呢，打开捷径，然后按一下右上角的加号，这边选加入动作，然后搜寻栏呢，你就打取得最新的影片，取得最新的影片，然后把它加入，接着呢，再按一下加号，搜寻栏呢，你就打编码，然后选编码媒体。编码媒体下面呢有一个显示更多，你就把它打开来，然后有一个仅限音讯，你也把它打开来。接着呢再按一下下面的加号，这一次呢搜寻 base64 有一个 base64 编码，把它加进去。那这边这个意思呢，其实就是说它会取得你最新相簿里面的影片，然后把它转成一串音讯的代码。接着呢再按一次这个加号，这一次呢搜寻拷贝到剪贴板，拷贝到剪贴板，然后再按一下右下角的播放键，它这一串代码就复制到你的剪贴板里面了。然后按一下右上角的下一步，然后你就可以帮这个捷径命一个名。那我这边就是取影片转音档，然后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回到捷径的主画面，在下面呢，你可以看到中间有一个自动化的部分，你就选自动化，然后上面有一个蓝色的制作个人自动化操作，把它点进去，然后到最下面呢，找到充电器这个选项，在最下面，然后点进去。然后这边有核实，然后选右上角的下一步，然后这边呢它就会让你加入动作。搜寻栏的部分呢，你就搜寻文字，然后把文字加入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一个可以输入文字的方框。那在这边呢，你就把刚才你已经复制好的这一串音讯代码贴上，贴上之后呢，你就按一下加号，这一次搜寻 base64，然后选 base64 编码，然后加入 base64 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以 base64 编码文字。那你按一下这个蓝色的编码，它就让你选不同的选项，那你就选第二个解码，所以就是以 base64 解码文字。接着呢再按一下下面的加号，然后这一次我们选播放声音，然后搜寻播放声音，然后加入播放声音。那有另外一个选项叫做播放音乐，千万不要选到那一个哦。然后这样子其实就完成了，你就可以按一下右下角的这个播放键，看一下它播出来声音是不是你要的充电声。然后下一步呢，最下面有一个执行前先询问，你就把它取消。然后执行前不询问吗？你就按不询问，然后按右上角的完成。这是完成咯，是不是超简单的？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哦。你会发现它原本那个充电声其实还在，现在是没有办法取代，它只能就是覆盖上去。所以你最好在挑那个充电声的时候，最好是比较响亮一点的声音。好，今天的教学就到这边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顺利的完成这个捷径的脚本呢？记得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。
或者是如果你想要知道更多 iPhone 捷径的脚本的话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。那也不要忘记记得按赞、订阅以及开启通知，我才会知道你们喜欢这类的影片哦。那另外呢，你也可以去追踪我的 Instagram， 我在里面分享我的日常生活啊，或者是拍片幕后等等的，所以欢迎去追踪起来哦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